大家好，我是爱吃爱喝爱肚子的大岩儿。今天那个我发现了一个好吃的地方，就是还是在秋林国际的酒楼有一家自助餐。转几时红尘看山高水长，回眸之间你的模样，三千落花泛起了月色茫茫，轻轻轻抚你的脸庞。来吧，老弟，老虎蟹。洪荒几声蹉跎又梦过几场，断断皆是你的红妆。那三月的风吹去冰冷的霜，深深蓝莓鹅肝鲍鱼捞饭，映出情话几行。这个地方还不错哈，这个吧，以前我吃过，他家是在群里的那家鲍鱼捞饭，什么神仙的味道。他们家挺好，不限时，然后随便。这个一定要蘸多多的那个瓦萨米芥末。他们家就是周六周天是185，平时的时间是179。这个是那个鲍鱼，金鳞鱼，也是生的，生呛的。太喜欢生腔了。我沉沦几回，因你倾城的美，千红百媚，偏偏只为你而醉。这个还挺大啊。画出个小鸡腿，每个螃蟹的后腿都特别。他们家不现实，要不行一会儿找点喝的。不现实就没关系。它是不大不大，完挺满的，但是是一只。这个地方真的太好了。嗯。哪有叫王忠义吧？太棒了，放在嘴里就化了。这个是那个章鱼足。服务员说这个挺好的。贼爱他，我吃不够他。有的小伙伴说我太近了，让我离远一点，怕你们听不见我说话，因为这是挺吵的。喝这酒也要红得快点。他这个不错哈，煮完了还这么肥。将残花的蕊，我愿此生朝朝暮暮与你相偎。
这个蝎子长得奇怪吧，但是它后面屁股你看它又没啥肉，就这么点个小屁股，它不在这里肉，肉在这个头也没在，就在这中间的一点点，它这个中间有那个稍微一点点骨头吧，反正我就咽下去了。太香了，再煮个几锅这个。这是一个青虾俩阿根廷。惶惶几声蹉跎又梦过几场，短短皆是你。这脸都啥色了？茄子色的。好嫩啊。那三月的风吹去冰冷的霜，深深印出情话几行。这家伙急眼了，站起来了，不让我吃啊。我沉沦几回因你倾城的美，千红百媚偏偏只为你而醉。炸起来行，有点。千山踏过了万